自在菩萨。心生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过不尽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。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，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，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。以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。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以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大咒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你想一个明天早上起来哈，如果说这个车子时间要中午后才开，我们就入车为序了。眼睛里麻烦你的关一下。明天早上起来看呐，再看一次报道了。如果说一样出的事，你要到中午的时候，那未确定时间，我们一定要掌控，就我们租车的了。早上就车回去了。讲师，请关麦克风。讲师，请关麦克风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第一遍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苦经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地震宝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吉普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发老母垂一线，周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灵都续，本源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讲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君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究竟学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礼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
福寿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衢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里常持念，觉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片神通大，持念两片得超生。持念三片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2遍。观自在菩萨寻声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过不尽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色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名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有老死尽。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。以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口误，眼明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诸佛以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运阵考三圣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谕。云雷震开护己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间中华母，九灵圣教归上圣。天发老母垂玉线，收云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系，北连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我与山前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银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君。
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经学人不说话，劳山一马念无声。老虎救下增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礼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咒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曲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入侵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相儿女，火黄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红娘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佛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咒，坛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1口在口上，口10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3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过不尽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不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不摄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。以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口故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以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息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列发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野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敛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及土，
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庆在人间中华母，九灵圣教徽上圣。天华老母垂义县，周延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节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佛陀今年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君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经学人不说话，摇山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摄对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礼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福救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造曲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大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语一空发护佛弘扬道归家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无妨赐令下生，收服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，传下当大藏经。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。持念一遍，持念得超生。持念3遍，神鬼怕，化为尘。修劫内行路径，真言归佛力。南无佛以口声，是口六口八口回向文。弟子训示训你，请各报弟子训示训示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诵经功德回向于冯明辉前贤，恳叩祈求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供活佛，社会菩萨，做主，愿冯明辉弥勒净土，愿冯明辉前贤往生乐净土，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遍见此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言福，
随福，南无当来尊佛，南无当真弥勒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南无当下生佛，南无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后学今晚导读就到这里结束，感谢大家一起诵经。大家晚安，谢谢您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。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感恩啊，感恩啊，林讲师慈悲。感恩啊，护灵任慈悲，感恩啊，神灵任慈悲啊，感恩杨组长啊，感恩江组长晚安，神灵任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灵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。